前目睹一名男子半夜滑进就医回收箱，目击民众连忙拿起手机录影，并且上前关心。先生，你在里面还好吗？里头被门挡住，根本看不见人影，就怕他卡在小空间会有生命危险。多人吓得赶紧跑到邻近的中二派出所，请玻璃室大人伸出援手。小心，慢一点。哇，你进去干嘛？男子终于探出头，但想要爬出来还有些吃力。3名员警连忙固定铁门，费了好一番功夫，终于帮助他脱困，重获自由。住哪里？但到底为何会自己钻进去废液回收箱？警方也很好奇。一问之下，发现男子住在桃园，因为身体不舒服，想找地方一个人静静，才会躲进里头。该男自称系因身体不适，故爬入就医回收箱内休憩，为受困后无法爬出，故遭民众发现异常，报警协助。潜入就医回收箱发生在15号晚上9点多，台北中山区中山北路2段。男子后续也被强制送往台大医院治疗。恐慌症其实是一个很急性、很快速的焦虑状态。那个案常常会觉得很紧张、慌张，躲在就医箱里面呢，虽然不常见，但是是有可能的，因为他可能会认为这样可以寻求安全，不会再发作。目击者后续将影片PO上网，引起网友讨论，更有不少人留言贴出各地钻箱画面。有些人身上散发浓厚酒味，但更怕是遇到惯窃偷衣服。万幸这次平安无事，却也把路过民众吓了好大一跳。记者郭荣、沈明阳、高阳麦场报道。